好開心見到大家嚇，係啊，我真係好耐冇企喺度講道，多謝啊周牧師咧，俾我有機會嚟到去講道啦嚇。嗱咁啊，喺呢個月裏邊嗰個講道嘅題目都係關於敬拜神嘅，係咪？今日係咪最後一次啊？定仲有一個月啊？最後一次咯嗬。咁我今日咧就願意咧係同大家從呢個嘅馬太福音第四章一至十一節啊，關於耶穌嘅試探呢個故事裏邊咧嚟去睇敬拜嘅含義嘅。我哋一齊嚟讀一讀好唔好啊？呢十一節嘅聖經，預備起。當時耶穌被聖靈引導到旷野，受魔鬼的試探，他禁食四十昼夜，后来就饿了。那试探的人的信前来对他说：你若是神的儿子，可以吩咐这些石头变成食物。耶穌卻回答說：經常記着說，人活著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魔鬼就帶他進了聖城，叫他站在殿頂上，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跳下去，因為經常記着主要為你吩咐那事者用手托著你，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耶穌對他說：經常有記着說，不可試探主的神。魔鬼又帶他上了一座最高的山，將世上的萬國與萬民的榮華都指出他，對他說：你若苦待我，我就把這一切都賜給你。耶穌說：撒旦，他回答，因為經常記着說，多拜主你的神，但你要侍奉他。於是魔鬼離了耶穌，有心思來侍奉他。我今日呢同求子一樣，都是沒有 PowerPoint 的，所以如果你要看聖經就自己拿聖經，我們低頭禱告。聖靈啊，願意你預備我們的心，好叫呢道的種子能夠落在好土裡面，能夠有結果子，有三十倍、六十倍、一百倍，奉主耶穌基督聖靈祈禱，阿門。在教會的傳統裡面呢，耶穌被試探這個的故事呢，往往是被視為呢跟這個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在曠野漂流的故事呢是做一個的對比。為什麼呢？那因為以色列人呢，上主的子民在曠野漂流了多少年？四十年。而耶穌上帝的兒子呢在曠野多久？四十日。是啦。還有呢，以色列人在曠野呢餓了，耶穌也都餓了，不過耶穌呢就沒有埋怨，還有都沒有用自己的方法，好像周牧師說兜過上帝兜過上帝，用自己的方法呢來到去得飽。以色列人呢在曠野呢拜他們自己所鑄造的金牛犊，一個偶像耶穌都受試探去拜魔鬼，不過呢他卻沒有這樣去做。嗱，呢嗰啲相似點嚇，即係以色列人嘅故事同埋耶穌嘅故事，呢啲嘅相似點同埋唔相似嘅地方咧，其實喺馬太福音咧就帶出咗一個嘅信息，就係話以前以色列人就係上主嘅子民喺曠野，佢點樣犯罪跌倒唔信服神。今日主耶穌上主嘅兒子，佢喺曠野咧係完完全全嘅順服神。耶穌就是神的子民的表表者，是神的子民的代表和典範。這個試探的故事，傳統來說在講道裡面通常往往是講及關於信徒怎樣去抵禦試探，不過今天呢我卻想用這個試探的故事來到去帶出拜上主有關的信息。你或者會問，咦，這個故事跟這個崇拜主或者敬拜主有什麼關係呢？有兩點了。第一點，如果你看第三個的試探，就是第九節和第十節那裡怎麼說，那裡說到魔鬼對耶穌說：你如果拜我的話，我就將萬國的榮華富貴一切都給過你。耶穌呢就對魔鬼說：撒旦退去，因為經常說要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這個拜主呢，這個 term 呢，這個詞語呢，在這裡出現了兩次的，是吧？這個第一點。
第二點就是說，雖然拜上主這個詞只是出現在第三個試探裏面，但其實呢跟第一、第二個試探都有關係的。為什麼呢？因為呢第三個試探呢和耶穌對於第三個試探的回答呢，是整個試探的故事的高峰來的，一個高潮來的，是一個 climax。 你看看魔鬼引誘耶穌的個程度呢是逐步加劇的，是吧？由人最基本的個肚腹的需要吃東西，是吧？慢慢去到呢個身份地位的個證明，同埋去到呢個世上萬國的榮華富貴權力，是逐步的加劇。仲有，如果你睇下魔鬼嗰個動機咧，亦都越嚟越明顯嘅喎。初初頭嗰兩次咧，佢好識去遮掩佢自己嗰個面具，但係去到第三次嘅試探裏邊咧，佢就完全毫無保留咁樣嚇，佢咧擺得好清楚，其實佢係要耶穌去拜佢。所以你睇下，整個個試探咧，一二三咧，其實係一個嘅慢慢逐步咧，去到一個好高潮嘅嚇。因此咧，拜主你的上帝这段的经文虽然只是出现在第三个试探这个部分，但是拜主你的神那个的含义那个的意义呢，却是在耶稣在三次的试探里面怎样去回应魔鬼那个的答案里面呢，是展示了出来的。其实整个的试探的故事不单只是第三个试探，是整个的试探的故事呢，都是关于一件事而已，就是究竟耶稣他敬拜的对象是哪一个，究竟是上主啊，还是是他自己，是上主啊，还是是他自己。其实呢敬拜主呢是马太福音一个很独特的主题来的。这个主题呢是有些的其实呢他是出现在马太福音的部分呢，是一些很关键性的部分来的。大家記不記得在馬太福音第一批敬拜耶穌主耶穌的人是什麼人？啊？No？ 是東方的博士，是吧？他們呢，他是屬於外邦人，他不是猶太人，更加不是法利賽人。他們是見到這個星，一路跟著星來到這個耶路撒冷，跟著來到伯利恆，來到去朝拜這個的主耶穌基督。就在二章一至二節那裡，有幾個博士從東方來到耶路撒冷，說生下來要作猶太人的王在哪裡呢？他說我們在東方看見他的星，特來拜他。这个是拜主耶稣，但是耶稣在福音书里面都说过，他说你们信我就是信那差我来的，我们拜主耶稣呢也是我们是拜上主，拜那差耶稣来的上主。敬拜的主题在马太福音一开始就出现了。你知不知道在马太福音最后一次讲到敬拜耶稣的是在哪里？八章。不熟啊。就是呢，当复活的耶稣基督在加利利山见到，即是在十一个使徒，没犹大了，十一个使徒去到加利利山约好了地方，见到这个复活的主耶稣，那里怎么说？福音书第十六节至第十七节，他说十一个门徒往加利利去，到了耶稣约定的山上，他们见了耶稣，怎么就拜他。你看敬拜这个主题在马太福音里面呢，一开始和在最后尾都是有一个敬拜的主题，好像整个福音书的内容就摆在这个敬拜这个主题的框架里面。所以敬拜是马太很独特的、很独有的主题。今天我们读这个经文，在第三个试探里面有讲到拜主，这个是拜上主。虽然呢在路加福音都有记载到关于耶稣受试探的故事，但是在路加福音呢，那个第三个试探呢就不是这个的魔鬼将这个万国的荣华富贵给耶稣看呢，不是放在第三个试探，是放在第二个试探，而是在殿
頂跳下來的那個呢是第三個試探。所以你看到在馬太福音裡面呢，同樣這個敬拜上主這個主題呢，也都在這個試探的故事裡面呢，是放在一個最高潮的最重要的那個位置裡面。好了，那究竟我在這個試探的故事裡面可以看得到關於拜上主的含義是什麼呢？我有三點跟大家提一下。第一點呢，就講到呢，拜上主呢，就是依靠上主的供應，依靠上主的供應。在第一個試探裡面，魔鬼跟耶穌說，他說如果你是神的兒子，你叫這些石頭變成食物吧。在第四章第三節，食物呢是人基本的需要來的，不過人基本的需要就不止食物那麼簡單，人都需要衣著，需要有地方住，需要讀書等等。為什麼現在人這麼喜歡錢啊？因為有錢呢就能夠解決人肉體上面或者物質上面的需要嘛。人人都需要錢，正如人人都需要吃飯一樣，是吧？不過人對錢的需求呢，就各人呢就有不同了。基層的打工仔，他們往往為兩餐，為交租，為子女的學費、書補費、補習費、開學費來到擔憂。中產的人士或者專業人士往往是怎樣？為工人費、為子女讀國際學校的學費、為子女海外留學的費用、為退休金、為保險金來到擔憂，是吧？連我都有少少擔憂。我最近呢，我們最近呢開始想想，我們在香港沒有地方住的，這裡是宿舍來的，有時真的要退休了，住哪裡呢？住南山村。是不是有先？我制的有沒有先？有的。他香港人，我是香港人。那他沒有申請，是吧？咁我係超額噶嘛，我哋退休金超額。咁所以咧，我哋諗下，我哋退休又唔想翻挪威噃，咁我哋要喺香港住，咁我仔都唔方便，即係的嚟的去啦，係嘛？咁諗下，咁點咧？係咪真係要喺香港買樓咧？哇！香港啲樓咁貴，真係唔捨得啊，係咪啊？咁你話，但係如果唔買，十年之後就更加唔使諗啦，係咪啊？所以我哋都有我哋嘅擔憂喎，開始係嘛？不過呢，一個真正拜上主的人，就是一個呢，無論在任何環境裏面，無論你是富足或者是缺乏，都會依靠上主的人。我這樣說呢，並不是鼓勵人不會做事，是吧？有很多不信主的人說，你基督徒吃飯就感謝神，你不做事啊，看看天有沒有日跌下來給你吃啊。這樣我爸那時跟我說很多次，逼迫我的，時時都是我祈禱的時候逼迫我，是吧？我們當然不是鼓勵人做事啦，但我們其實要提醒人，就是說我們呢是盡我們自己的責任，我們去工作，但是呢很多時候呢，有身體有健康的工作都不是我們可以去掌握的嘛，所以我們其實凡事都要依靠上主的。基層的人呢，或者打工仔呢，可能比較容易去信靠上主，依靠他的供應。為什麼？因為有時候他們除了靠神之外都沒有其他方法，是不是？心呢比較單純。不過中產呢或者專業人士的你們呢，就較難依靠上主。為什麼？因為他們慣了，他們很懂得怎樣去計劃，他懂得怎樣去運用資源，他懂得怎樣去投資保值，他懂得怎樣去解決問題，一有問題就解決方法 ABCDE 讀過詩，我沒有醫療知識，我有我的朋友是醫生，我沒有法律知識，我有朋友是做律師，是吧？所以一有問題他們就動用了所有的資源去解決他的問題。比較而已。所以呢，即是中產的人呢，即是越有錢越有知識的人呢，往往的心呢就比較複雜，往往他的心呢就比較難呢，是即時的去依靠上主，可以這樣說，試完自己方法先，不行了，最後了，來到上帝面前。基層的人可能會問，富足的人都需要依靠上主嗎？
上個禮拜連我個女兒都咁問我，佢話有時佢喺工作上面遇到啲困難啊，咁我成日鼓勵佢你祈禱啦，祈求神啦，係嘛啊？咁佢就會問啦，佢話媽咪，佢話我哋人解決自己嘅方法，即係自己解決自己的問題係好應該嘅喎，我點解要去求神咧？咁樣樣係嘛？咁我話啊，冇嘢嘅，即係其實人都係好有限制嘅啫，係嘛？雖然你自己有能力去解決，但有時都係可能去到你冇能力去解決嘅時候啫嘛，係嘛？同埋你一切解決問題嘅方法，你嘅能力其實都係從上帝嗰度嚟嘅啫。有啲咩人會依靠上主呢？就是一個認識神是很偉大，又同時認識自己是很渺小的人。我們的神是創造宇宙萬物的上帝，是無所不能的，而我們呢卻是被造物，是很有限的。我們年歲有限，健康有限，我最近照鏡好不好，一個不覺意看到，咦，這裡好像多了一條紋這裡好像多了一條紋心裡有點不舒服，雖然我都不是很喜歡扮靚的人，但都覺得真的越來越多紋了，有時用手拔下這裡拔下那裡，咦，真的沒有了紋是漂亮一點，年輕很多，開始這一剎那開始明白那些人去整容，真的整容真的漂亮很多，是吧？但我們即人是很有限制，青春都是很短暫，能力是很有限，只有當你或者我能夠看到自己的限制渺小，而同時呢又看到神的偉大的時候呢，我們就懂得去拜上主，我們就懂得去倚靠上主。所以不倚靠上主供應的人，問題出在哪裡呢？一是就怎樣，他看不到自己是多麼有限多麼渺小，又或者他看不到上帝是多麼偉大。所以呢，一個不倚靠上主供應的人呢，也都不會是一個呢懂得去拜上主的人。主耶穌他能夠用五餅二魚餵飽五千人，難道他不可以將石頭變成食物嗎？當然可以啦，但耶穌沒有這樣做過，但他引用這個《生命記》第八章第六節來回應魔鬼，他說人活著不是單靠食物，而是靠神口裡所出的一切話。但耶穌他禁食四十日之後，身體當然是疲乏嘛，軟弱，是吧？昔日上主為在曠野疲乏飢餓的以色列人提供食物，魔鬼同樣也挑戰這個疲乏飢餓的主耶穌為自己提供食物，是吧？其實魔鬼在這裡挑戰耶穌什麼？將自己看為與神同等，用自己的方法來到去解決自己的問題。但是道成肉身的主耶穌基督給我們顯示了一種拜上主的一個生活的態度，就是去依靠上主的供應，信服祂，確信上帝的話，認定上主才是生命的創造主和維持者。真的的，你不要以為自己很厲害很有健康去賺錢，如果這個天不落雨，農作物失收，你有怎樣健康去耕田，你都沒得吃。所以呢，我們依靠那個供應人五谷和其他所需要的上主，總比我們去依靠五谷這個被造物是為妙為上策，是吧？不過我們人呢，就算信徒都好，很容易去依靠看到的東西，依靠看到的錢、看到的物質、見到的人，多過我們依靠看不見的上帝。耶穌提醒跟從他的門徒告訴他們，上主呢是供應他們需要的 慈愛的天父。在馬太福音第六章31節至32節這樣說，耶穌 說所以你們不要憂慮啊，說我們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我要再讀這句說話一次，當我去到講到穿什麼的時候呢，你在後面再加些東西下去，你想想你現在究竟是為什麼憂慮著，好嗎？我停一陣子在那裡，好嗎？耶穌說你們不
要憂慮，說我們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這都是外邦人所給的，你們需要這一切東西，你們的天父都知道，都知道。他說你們要先求上帝的國和祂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他意思即不是說你求什麼就給什麼你，而是你需要什麼就給什麼你。 OK、還有在馬太福音7章9至11節那裡，耶穌這樣說，他說你中間誰有兒子求餅給他石頭的，求魚給他蛇的？不會的嘛。他說你們地上的父母親雖然不好，都知道將好的東西給你子女，何況你們在天上的父，豈不是將更好的東西給求他的人呢？所以呢，弟兄姊妹不要憂慮，聖經說你們要將你的憂慮射給上帝，因為什麼？因為祂顧念你們，因為祂顧念你們。好了，第二點，拜主、拜上主第二個含義是什麼意思呢？就是要信靠主的同在和保守。信靠主的同在保守，不凭眼见，不凭感觉，不设条件，不讲价还价。在第二个试探呢，魔鬼跟耶稣这样说，你如果是神的仔，你跳下去啦，就是电他带他上个殿顶上面。他说圣经记着，主要为你啊，为你啊，你几重要啊，为你啊，命令他的使者用手托住你，免得你的脚碰在石头上面。魔鬼建议耶稣可以在殿顶跳下去，证明自己是神的儿子的身份啊！我是神的儿子。还有，既然耶稣先前在第一个试探里面用圣经讲到倚靠神啊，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乃是靠神口里所出的一切话嘛。魔鬼呢又学耶稣提供这个圣经的支持啊，他就说主要为你，命令他的使者用手托住你。这个是出自诗篇91篇11节。魔鬼在这里还提醒耶稣要倚靠 上帝、哦、倚靠上帝啊。不过呢，魔鬼引用这个诗篇91篇呢，其实是扭曲了这个的圣经的说话的，因为他漏了一句没说。诗篇91篇是怎么说啊？那里是说，他说因他要为你，命令他的使者在你所行的一切道路上面保护你啊，并不是说你蓄意在哪里跳下来都保护你啊，是吗？所以魔鬼其实扭曲了这个的上帝的话语。所以犹太人来说，圣殿是神特别临在的地方，是他们的避难所，也是他们的堡垒。魔鬼要耶稣要求上帝给一个证明，他就是说神是与我同在的。这个证明是什么？就是说在殿上面跳下来都不会有事的。其实魔鬼在这里挑战耶稣去试探神啊。昔日以色列人在旷野里面都试探上帝。如果呢你看出埃及记第17章第2节那里怎么说啊？当时他们在旷野呢就这样，百姓就与摩西争斗争闹啊，争斗啊，就说了，给我们喝水啦，好饥渴啦。旷野是一些很少水的地方啊，给我们喝水啊，好渴啦。摩西就跟我们说了，说你为什么你们跟我争闹呢？你们为什么试探耶和华呢？意思就是为什么你们不相信上帝会供应你们呢？在第7节，摩西给那地方起名叫马撒，又叫米利巴，因为以色列人在那里争斗并且试探耶和华，说耶和华是否在我们中间呢？当我们没有水喝的时候，他就开始怀疑上帝是否跟他们同在。其实很多不信主的人都会这样说的，如果神呢向我显灵我就信了，如果神呢是这样我就信了，是吧？我母亲也是，他未信耶稣之前，原来他跟神开了两个条件，他信了洗，受了洗之后好几个月我才知道这件事的。我跟他写这个得救见证要做见证嘛，受洗他都，我叫他讲他都不懂讲的，我帮他写，怎么写完之后我说妈妈，原来的得救见证是这样的。他可以跟神开了两个条件，他第一那时候我爸爸病嘛，
她說我希望我老公在家過身，老人家想如果在家過身，她懂得找路回來，她接著在其他地方過身不懂得找路回來，這個你要明白。第二件事呢，當時我在挪威，她說我希望我女兒出現回來，她說如果這件事都成就的呢，我就相信你了。神很憐憫她，就真的兩件事都成就了，真神很憐憫她。你不要笑，原來呢，即是你想想呢，彼得啊，你記得彼得在水上行走這件事嗎？當耶穌在水上行走，見到他說主是不是真的你啊，他說如果真的你啊，你叫我都能夠在水上行過去你那裡 啊。其實我媽和彼得都是，意思就是怎樣，你要我信你啊，行，不過我有條件，是吧。今天你和我都是，我相信每一個人都試過跟上帝討價還價。我自己舊時後生都試過很多，自己落在水深火熱之中，很多困難之中，神啊，你請你幫我搞定，搞定我就乜都得，乜都得嚇。你唔會講啊？係啦，其實呢啲咁嘅態度咧，其實都反映咗咩咧？就我哋人嗰個信心咧，往往係建立喺咩啊？我哋眼所能夠見到嘅嘢，係嘛？但人有時好軟弱嘅，有時甚至眼見到咧都唔會信。都會懷疑，真的很奇怪啊！在約翰福音十章24節，當時有一班猶太人在聖殿裏面圍著耶穌，跟耶穌說，如果你真是基督，你明明白白告訴我們吧。耶穌就跟他們說，我已經告訴你了，不過你們不信嘛。他說我奉我父的名所行的事可以為我作見證，但你們都不信。耶穌意思就是我說你不信，我做的事你們信嘛，你們都不信，是吧。還有啊，在馬太福音28章，當11個門徒來到加利利的山上看到復活的主，那裡講到他們就拜他，但還有一句剛才沒有讀到的，是什麼？然而什麼？當中還有人疑惑。你說我們的人的信心是多麼少。但耶穌就沒有照魔鬼，沒有照魔鬼的建議去做，從殿頂跳下去。不是因為耶穌不肯定上帝會保護他，不是。你記得啦，耶穌在客西馬尼園被捉拿的時候，他怎麼說？他說你猜我不能夠求父差派12型的天使來保護我嗎？是吧？耶穌他不照魔鬼的建議去做，是因為他知道自己是誰，我根本就不需要向魔鬼證明什麼，我也不需要求神給任何證明，我深信上帝對我的愛，我深信上帝對我的同在，深信上帝對我的保守。於是耶穌就引用了《生命記》第6章第16節，帶出了一件事，就是魔鬼你根本在這裡扭曲聖經，還有你錯誤的來到去運用神 給我們保守的應許。弟兄姊妹，一個真正拜上主的人是一個信靠主的同在和保守的人，他信靠主的心是不憑眼見，不憑感覺，不設條件，不討價還價，在逆境裏面都不會動搖他的信心。在座的弟兄姐妹，你現在是在逆境當中嗎？如果是的話，可以多些默想耶穌基督，他是我們一個很好的榜樣。第三點，拜上主有一個這樣的含義，就是要專一嘛。在第三個的試探裏面，魔鬼帶耶穌上了一個很高的山，將世上的萬國和萬國的榮華指給他，看看你拜我這些一切都是你的。哇，如果是你，你會不會制啊？我相信香港的700萬人呢，起碼有600多人肯制，是吧？你拜他就可以了。如果我想你600多萬，你不要說拜啦，做多些都可以，是吧？魔鬼說你若拜我，你單從這個幾個字的字面看，就好像似乎將這個的即耶穌侍奉的對象由上主轉向魔鬼。不過你想想，如果耶穌真的照魔鬼的意思講做拜魔鬼，是要得到這些世上的榮華富貴，其實耶穌在這裡拜誰？拜自己，為了自己搖擺，是嗎？
但耶稣没有照魔鬼的建议去做，为什么呢？因为耶稣他深知道上帝的旨意，他必须先受苦才得荣耀，所以耶稣就斥责魔鬼，他说你推去，跟着就用圣经的话语，申命记第六章十三节来到说要拜主你的上帝，单单要侍奉他，这里是讲到专一，带出了拜上主一个的含义，就是要敬拜，即是上主是我们唯一敬拜的对象。好了，我带出了三点了，崇拜即是拜上主的含义有很多的，但我是藉着这个故事带出了三点，信靠上主的供应，信靠主的同在和保守，是吧？同埋呢是要专一。那我希望在最后这个部分呢就跟大家反省几样东西，三样东西、啊、其实呢刚才提出的三点呢都是涉及到我们一个基督徒那个生活的态度，是吧？生活的态度、啊、究竟我们呢，第一点就是究竟我们呢是不是过着一个的敬拜上主的一个生活呢？我们在我们生活里面有没有一个信靠主的心，同埋对主专唔专一呢？嗱，喺你哋今日小即系嗰个刊物嗰个嘅可能俾小组一个嘅倾谈嘅其中一个问题就话、是：如果我零至十分，如果今日问你，你敬拜主嘅生活，你嘅态度，你会俾自己几多分呢？啊，如果你话你俾自己五分嘅话，你究竟在哪一个部分你觉得你是很困难呢？遇到困难呢你们可以讨论一下，是吧？小组里面还有究竟你希望小组或者守望你的人怎么帮你呢，是吧？那这个你自己要反省一下。第二点，我们一路以来呢都似乎呢集中在这里讲到关于敬拜主，是我们集中讲那个的内在那个含义，讲到我们生活的态度，我心里面好像牧师说我由心跟着去这里跟着去这里嘛，是吧？有时我们将人很分割的，我们有时将内在外在分开，将属灵属世、啊、分好开，似乎两者是没有关联，但其实两者都有关联的、啊、我今天希望最后这段时间里面去反省一点点、啊、如果你说外在的东西不重要、的话呢，其实这些我们全部的东西可以拆散，即是那些挂在那里的东西，壁画、十字架，全部就可以的，为什么不可以呢？我们不是靠我们崇拜，不是一定有这些东西的。不过为什么我们有这些东西？因为我们 有眼，我们有 visual， 有 audio， 即又可以听，可以见，它能够刺激我们，帮助我们来到去想到关于上帝的事，是吧、啊、所以呢我要第二点要跟大家去反省，就是究竟在我们的崇拜的内容和设计，我讲的崇拜这个合宜的，这个属于当然敬拜主就不是只是讲崇拜，但是崇拜都是属于敬拜主的一部分嘛，是不是？比如我们一起回来敬拜上主，究竟我们崇拜里面的内容和设计能不能够真的去建立到会有对天父的信靠和专一呢？那值得我们去想，是吧、啊，其实你用什么礼仪都无所谓的，你用信义会传统的礼仪或者用我们现在的礼仪，那个关键那个外在不是重要，那个内那个意那个它带出来的究竟能够帮助到我们信靠神同埋对神专一。意思就是你今天崇拜了之后你走出去，你会不会发觉到啊真的好了，回来崇拜我的信心得到建立，我又对神更加专一、啊、这个就很重要了，是吧？好了，第三样东西的反省最后一点了，就是究竟我们在崇拜里面的行为又怎样呢？能不能够帮助到我们自己和其他人对上帝有更多依靠，对上帝更加专一呢？我们的行为、啊、你说其实行为我们一向都很少说咁咧，你發覺喺教會裏邊咧，有啲嘅教會咧，你去到咧，佢就即刻會睇到出嚟。出席崇拜嘅人咧，唔該你衣著端莊整齊，係嘛啊？咁啊，有啲有嗰個規矩嘅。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嗯，我哋翻教會翻崇拜咧，一定要穿著得靚靚啊！你哋如果去挪威啊，或者去外國咧，就著曬西裝，啲人啲女人八十幾歲都著曬裙啊，咁樣好靚啊！佢覺得好一個一個一個
個城市一個特重要的事，係嘛？咁咧，我哋教會就唔係啦，係咪啊？我哋係嘛？咁我哋咧就會覺得啊，唔緊要噶。我哋咧係唔希望咧，我哋嘅衣著能夠攔阻啲人入教會。咁呢個都係啱噶。其實你著啲乜嘢唔係重要，最緊要你個有一個正確嘅動機，你知道你點解咁樣做。咁所以咧，你著得好靚又好，你著得唔靚又好，隨便又好。如果你嘅動機係正確咧，都冇問題嘅。不過喺度咧，我要帶出咧，有一啲嘅行為咧，其實係可以咧，值得我哋反省嘅。我舉一個例，譬如我哋喺崇拜裏面嘅聖餐。聖餐其實話俾我哋聽，如果我今日冇啊，如果聖餐你見到個聖餐個祭壇上面有上帝有耶穌嘅身體同埋寶血，聖餐話俾我哋聽咩啊？神愛我哋。將愛子俾過我哋，所以當我哋如果去領聖餐嘅時候，我哋排隊領聖餐嘅時候，我哋能夠好好嘅去安靜，去默想主嘅愛同埋救恩。默想哇，神佢連佢個仔都俾我啦，佢點會留下啲好嘢唔俾我咧？如果你能夠咁樣去做嘅時候咧，你就能夠咧，讓呢一個嘅空間，讓呢、這個。这个你见到的事物呢，让这个的礼仪呢的部分呢，是能够建立到我们和上帝的依靠和专一，是吧？你默想它、如果你在排队领圣餐的时候，或者领圣餐之前，或者领了圣餐之后，你的专注呢是和其他人聊天啊，打交道啊，讲起仔女啊，讲下今天晏昼去哪里吃饭啊，或者什么时候呢，其实你唔係，岂唔係失去咗你對神嗰個崇、嗰個尊崇佢個專一咩？喺教會裏邊，係咪啊？岂唔係？同埋你亦都可能妨礙咗一啲好想專一嘅人，係嘛？即係如果你唔專一嘅時候，你即係你就其實係你可以自己反省一下自己究竟係咪專一？專一向住上帝，你係咪真係一個敬拜心？其實喺教會裏邊咧。開心是好的，我們崇拜是好，我們是一個慶典來的， even 領聖餐是一個慶典來的，是存在一個歡喜快樂的心。在教會裡面有時呢，什麼都是有它的時候，是吧？開心有時，講話有時，唱詩有時，祈禱有時，領聖餐有時，就好像聖經哥林哥前書說，我們在教會裡面是每一件事都是凡事是規規矩矩按着次序行，這樣就能夠真的讓我們能夠可以不要浪費了這些這樣的內容，不要浪費了機會去讓我們去學習我們的行為上面，其實我們的行為都可以影響我們的內心。有外在的行為，你很安靜領聖餐，不等於你是有一個敬拜神的生命。但是我告訴你，如果你真的對神有一個敬拜的生命和一個專注，有個專注，我相信你也都會很願意在這些的外在的行為上面，你都是會專注。 OK， 那呢，希望帶出一樣最後一句說話，敬拜上主是需要學習，是一生的過程。耶穌十一個門徒都衰過好幾次的、你記得在馬太福音第十四章，也是馬太福音獨有的資料，耶穌在水上行走，彼得在水上行走，跟著那裡怎麼說啊？經文說呢，當他們上了船之後，即是講到彼得和耶穌上了船之後呢，他就說風就停了，十四章三十二節，風就止住了，船上的人都拜他說，即拜耶穌了，他說你真是上帝的兒子。不過當耶穌釘在十字架上面，當耶穌死了之後，他們的信心怎樣啊？崩潰了，因為他們根本都還未明白，在他們敬拜耶穌的裡面都還未明白到，原來耶穌他是一位能夠勝過死亡的主，直至到他們在山上見到這個復活的主耶穌，他們就拜他。我相信這個二十八章這個最後這個敬拜耶穌，肯定是比這個十四章這個敬拜耶穌呢，那個內涵呢，來得是更加的充實，更加的豐富，是吧？所以但願我們都好像這班的門徒一樣，能夠在我們的生命裡面呢，能夠不斷的 去進步，不斷的學習，過一個敬拜神的一個的生活，同埋咧，我喺教會裏邊咧都能夠可以學習去有一個敬拜神的態度同埋行為。多謝耶穌。